完美的花环。你看看这红汁液怎么样？掰下来一块汁，这一点点大，现在已经非常漂亮。这是五个头的沉梦露，五个头的，你看中间的中，中在中间，正好都。好多好多的花苞。沉闷露的三头老桩，美呆了！这个盆是十公分的，丹尼亚，三头老桩，非常漂亮的颜色。蒂亚老桩，造型老桩，这颜色蛮美。众星捧月似的观音莲，好看吗？皮是紧，是个三头的，然后这个有一半。是出紧了，一半。这个是小美女的老桩，大概有10公分的样子，很多头。紫阳绒，带小桩的，带桩的艳日辉，这批货不错。上次的那种没有桩，这次是带桩的，这个叫纸风车。颜色很不错，盆子是7公分。这个盆搭配这个鱿鱼，正正好，好看吧？好，在室外光线好，拍的会更耀眼一点。这个颜色。